出来玩会儿吧，好吧？姐姐，姐姐啊，要不要出来玩？姐姐，小杨睡着了都，出来玩会儿吧。嗯，小姨在底下呢，怕啥？你出来呗。不敢出来呀？他才不是不敢呢，胆大的很，是吧？珊珊喊你出来玩了啊？行吧，开了不敏感哈，宝宝。不敏感啊，人家珊珊都进去了，你看是吧？多乖呀，好吧？哎呦，你追小琴干啥呀？是冲昏了头脑吧？哎呀，没什么事干了，看会电视，撸会儿猫，逗会儿狗，看小戏。大黄狗，你再把我狗粮弄翻了，我揍你啊！昨天把狗粮给我扒拉翻了。出来玩，橘皮，出来玩了啊！出来玩去，小橘皮，小橘皮啊，小橘皮啊，你狂啥？你狂啊！神出鬼没的样子。哎，干嘛呀？说自觉吧你。清源，过来睡不？清源，来了。源啊，源，你干嘛大臭呀？干啥的呀？哎呦，你去狗窝睡不行吗？啊，我的摄像机都对不了焦了，对你啊。快11点了，回睡觉去吧，行吗？回睡觉去，好不好？橘皮啊，清源、三元、小奇迹啦，回睡觉了，走，回屋了，走。橘橘，走了，快点，点名了，来，1、2、3都进来了，小奇迹还在外面呢，小奇迹都不给你们睡了啊。别踩我脚底下去了啊！晚安了，又到每天的晚安环节了，好吧？你们的猫粮，吃吧。晚安，珊珊，晚安，晚安，晚安，宝宝，晚安，橘橘，卷屁，小样子，晚安，小样子玩的挺开心，玩的挺开心。行了，回睡觉去了，都差不多就行了，